我们是否曾经好奇过，为什么那些老板们总是充满激情，即使每天要面对无数的挑战和压力，他们为何宁愿选择艰难的创业之路，而不是像我们打工人一样按时下班，享受简单的生活？这背后究竟有什么迷之动因呢？俗话说，龙生龙，凤生凤，老鼠的儿子会打洞。对于那些出生在企业家庭的人来说，创业似乎已经融入他们的血液，是理所当然的事情。创业这个想法听起来可能让人热血沸腾，仿佛像玩游戏过关一样有趣，而且在谈及财务独立时，很多人自然而然就会想到它。但当我们真正要踏上这条路时，心里却会充满惴惴不安。我们会犹豫不决地问自己，我们真的想做这件事吗？我们真的能胜任吗？这条路真的能走得通吗？对于普通人来说，创业是一个充满纠结的决策。我们从小接受的教育就是要本本分分的打工，踏踏实实的生活，走一条老一辈已经走过的安全之路。然而，我们内心深处总有一些暗流涌动，渴望探索更广阔的天地。我们周围或许没有人能够帮助我们发现这种一成不变的人生之外的其他可能性。我们并不是在抨击打工生活，打工人是每个组织中不可或缺的重要部分，没有他们，组织也无法运转。打工心态就像是一条我们已经走了多年的熟路，每次我们下意识的就会选择这条路。然而，要转变心态，我们需要屏蔽这条容易走的熟路，找到一条最适合我们的新路，也真是一点也不容易。希望今天的节目能为我们解答疑惑，让我们在追求财富和成功的道路上找到属于自己的方向。大家好，这是一个与金融学博士共同成长，也同时是一个希望你生活变得越来越唯美的财商成长频道。在节目正式开始之前，请大家不要吝啬手中的关注，你们的支持是我们继续提供优质内容的动力。今天的节目，我们就是要为那些想要成为老板，但不明白老板们除了赚钱以外，到底在追求些什么的小伙伴们解答疑惑。我们将帮助那些对创业充满疑虑和迷茫的小伙伴们找到答案。那么，成为一名企业家究竟有哪些好处呢？让我们一起来探讨，看看老板们为何如此拼搏。首先，我们来谈谈最关键的赚钱。如果我们作为一个企业家，我们的收入上限几乎是没有限制的。反之，作为一名打工人，收入大多数情况下是固定的，无法突破。这当然是一把双刃剑。如果我们没能成功，我们必须独自承担失败的后果，可能会一败涂地。然而，如果我们精通市场营销，开发出高价值的产品，满足了一大群人的需求，我们就能大赚一笔，甚至可能靠着一款产品实现财源滚滚。想象一下，我们的努力和智慧转化为巨大的财富，这种成就感和满足感是无可比拟的。接下来，我们来谈谈创造多种收入来源的能力。成为创业者之后，我们拥有无限的可能性，可以创造出无数的收入流，实现经济独立和财务自由。我们认为，实现这一目标的最快方法之一，就是在从事传统工作的同时，拥有多种收入来源。作为打工人，我们的发挥空间是非常有限的，很难达到这样的程度。企业家的身份赋予了我们无限的创造力和自由度，我们可以涉足多个行业，开拓新的市场，甚至可以通过投资、合作伙伴关系等方式，进一步扩大我们的收入来源。想象一下，我们不再受限于每个月固定的工资，而是通过多种收入来源，不断增加我们的财富。我们不仅可以通过主业赚取收入，还能通过副业、投资等方式，实现多元化的收入流。这种无限可能性和自由感，是很多企业家不断追求的目标，也是他们为何如此执着于创业之路的原因之一。所以，如果我们也渴望打破收入的天花板，追求更高的财务自由和个人价值，不妨向企业家们学习一下。创业不仅仅是一个职业选择，更是一种生活方式，一种不断追求卓越和突破自我的精神。其次，如果我们作为企业家，可以完全掌控自己的时间。自己创业时，我们不再受制于固定的工作时间，再也不用雷打不动的朝九晚五。当然，
这也意味着我们可能没有传统意义上的周末，所谓的工作日也不复存在。就像前面提到的，这种自由既有好的一面，也有挑战的一面。我们可能会在年轻的时候热情高涨，一头扎进工作当中，成为一个工作狂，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每天工作长达16个小时。时间的流逝在这样的状态下几乎是感受不到的，这就过犹不及了。因此，我们需要给自己设定一个底线，从工作中抽离出来，学会享受生活。凡事都要有度，不能走极端，完全掌控我们的时间，做什么都是我们说了算。什么时候工作，工作多长时间，工作的效率，这些都由我们自己决定。只要我们能合理安排自己的时间表，那我们就可以在某个时间段努力工作，然后适时休息。意识到这一点之后，我们就不会沉迷于做工作狂，而是有意识的调整自己的节奏。想象一下，如果我们能够脱离朝9晚5的工作，不再每天起早贪黑的工作，而是全心全意的工作1个星期，然后就能有3个星期的假期去做我们想做的事情，去陪伴我们的家人和朋友，那是多么美好啊！然而，做到合理安排劳逸结合是需要时间去摸索的。只有当我们弄清楚所有的运转机制，明确自己能做什么，如何约束自己，设定底线，把事情做到位，在工作时间高效运转，我们才能够从事业当中抽身出来，拥有自己的时间，真正享受生活。在这个过程中，时间管理的技巧至关重要。我们需要学会如何高效的利用每一分每一秒，如何在有限的时间内完成更多的任务。可以通过使用各种工具和方法，如时间管理软件、任务清单、优先级排序等，来提高我们的工作效率。只有坚持不懈的实践和调整，我们才能不断优化自己的时间管理方法，最终实现我们所追求的自由与幸福。第三，如果作为企业家，我们能够完全做自己，掌握自由。想象一下，在创业的过程中真正做自己，这是多么令人兴奋的一件事。创业赋予了我们这种自由的能力，这种自由是我们一生的最高追求。我们不需要为了迎合公司的规章制度而强制改变自己，因为我们作为创业者拥有选择和坚持自我的自由。在我们提供价值的同时，我们仍然能够保持真实的自我。我们会有客户或粉丝喜欢我们的风格，或者因为我们提供的宝贵信息而选择包容一些他们不那么喜欢的小细节。这种自我表达的自由，正是我们追求创业的核心原因之一。然而，自由也意味着没人再对我们指手画脚。这是一把双刃剑，既可能是好事，也可能是坏事。有些人需要别人告诉他们应该做什么，他们习惯于按照指令工作，依赖于外界的指导。这时候，他们可能会在创业的环境中感到迷失，因为没有人在为他们指明方向。但对于某些不喜欢被发号施令的人来说，这种自由是无价的。事实上，大部分的人都不喜欢别人对自己说教，除非是出于爱和关心的家人，即便如此，有时也会感到不情愿。这可能是内心的叛逆在作祟，但正是这种叛逆，让我们渴望掌握自己的命运，成为自己的主人。在这个过程中，我们需要具备一定的自律和管理能力，因为没有人在告诉我们该做什么。这意味着我们必须自己设定目标和规划路径。自律和时间管理是我们成功的关键。在创业的道路上，我们不仅能成为自己命运的掌控者，还能找到那份真正的幸福和满足。创业的道路上充满了未知和挑战，但正是这些未知和挑战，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加丰富和有意义。每一次的失败和挫折，都是我们成长的机会。朋友们，让我们以积极的态度迎接平日生活里的每一个挑战，在追求挑战和机遇的道路上，找到属于我们的成功与幸福。第四，创业会让我们学到超多东西。在创业初期，我们几乎要承担所有的责任，我们既是会计，也是客服，还要充当编辑、品牌代表、平面设计师，甚至是公司的壮劳力。公司的每一件事都需要我们亲力亲为，我们就是那个掌握全局的司令。这种全方位的参与和负责，
会让我们的成长速度快得令人难以置信。我们会发现自己在短时间内掌握了许多不同领域的知识和技能，这种跨学科的学习和应用能力是任何传统工作环境中难以获得的。等到我们有能力招人的时候，我们终于可以稍微喘一口气，但即使如此，我们还是要时刻准备好进入角色。例如，当员工生病请假或者发生类似紧急情况时，我们就要作为救火员赶紧救场。这不仅考验我们的应变能力，也锻炼了我们的领导力和决策力。这意味着我们必须要学会所有的事情。正因为如此，我们也能获取所有的知识，知识储备会有爆发式的增长。我们非常喜欢学习，渴望知识，而做企业正是需要具备这种素质。接下来，创业真的超级有意思，虽然压力也超大，很容易处于一种紧张不安的状态，但我们喜欢这种感觉。压力能够转化为动力，而之所以有压力，是因为我们在创造一些东西。当我们发现我们手下的项目能够造福社会的时候，那种荣耀感是无可比拟的。我们会感受到一种前所未有的成就感，这种成就感不仅来自于财务上的成功，更来自于我们对社会、对他人产生的积极影响。随之而来的则是压力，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会更容易全身心投入其中。当然，打工人也可以热爱自己的工作，只是我们很少遇到有人说自己迫不及待的要上班，这也是现实。创业让我们有机会选择我们真正热爱的事业，并为之付出所有的努力和智慧。所以，朋友们，创业不仅是一个实现财务自由的途径，更是一个让我们迅速成长、获得无尽知识和体验无限乐趣的过程。它让我们有机会成为一个全能型人才，拥有更多的选择权和自主权。在这条道路上，我们不仅会收获财富，还会收获成长、知识和无尽的乐趣。最后，如果作为企业家，我们不仅在追求个人的成功和财富，加上还能够填补市场上的空白。当然，作为打工人也是在为社会做贡献，但创业者可以更大规模的改变人们的生活。举个例子，我们创办了这个频道，希望通过分享有助于你实现财务自由的视频信息，来改变你们当中某些人的人生。想象一下，因为你们观看了我们的节目，受到了鼓舞，吸收了知识，结果不仅是你自己，甚至整个家庭的生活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这种通过一己之力输送出大量价值，进而改变许多人生活的情况，都能让我们感到无比欣喜和自豪。作为创业者，我们的影响力不仅限于个人的成功，它还可以延伸到很多家庭，甚至整个社会。通过我们的努力和创新，我们也有可能解决一些长期存在的问题，满足人们在某个方面的需求，进而造福更多的人。所以，朋友们，创业不仅仅是为了个人的财富和成长，更是为了有机会为社会带来积极的变化。让我们一起勇敢地迈出这一步，用我们的智慧和热情去创造一个更美好的社会环境。亲爱的朋友们，在人生的旅途中，我们会面临无数次选择，每一个选择都在塑造我们的未来。创业是一条充满挑战和机遇的道路，它需要我们付出极大的努力和时间，甚至可能要面对无数次的失败和挫折。然而，创业也带来了无限的可能性和成就感，我们可以通过自己的努力改变世界，影响他人的生活。另一方面，也许我们觉得自己也不想过那样的生活，选择一份稳定的工作，享受与家人共度的时光，同样是一种值得尊重的生活方式。只想要能按时打卡，下班后与家人共度温馨时光，不想像企业家那样废寝忘食的工作，这也是一种非常好的生活方式。工作和生活的平衡听起来容易，但对于早期创业阶段的企业家来说，确实是非常难以做到的。然而，想成为企业家和不想成为企业家，仅仅是人生追求的差异。这并没有一个比另一个更好或更坏，关键在于哪个更加适合我们自己。我们要理解，每个人的选择和追求都是独特的。有人愿意为梦想和事业投入大量时间和精力，享受创业带来的成就感和影响力，
而有人则更珍视家庭和生活的平衡，享受每一个平凡而温暖的日子。无论我们选择哪条路，重要的是我们要清楚自己的内心需求和追求。每个人的成功定义不同，幸福的标准也各不相同。找到适合自己的生活方式，追求自己的梦想，这才是最关键的。只要它是我们内心真正向往的，那就是最好的选择。愿我们在追求梦想的道路上，无论是创业还是稳定的工作，愿我们都能在自己的选择中找到平衡。愿大家都能得偿所愿，所欲皆所得，找到最适合自己的那条路，实现自己心中的理想。那么，我们本期的财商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希望这期的节目也一如既往，让你对看待这个世界的方式多了一些新的角度和思路。不要忘记给我们点赞和订阅哦，您的支持是我们做下去的最大动力。这里是金融致富，我们很快又会再见了。